耶稣是咱上大的倚靠，上大的帮赞，伊也是咱上好的朋友。是我要邀请海弟兄的咱做伙来唱这首咱非常来熟的一首歌，记好朋友就是耶稣。咱唱全曲。上帝帮助咱，互咱会当更较听主，互咱会当更较注目伫上帝，互咱更较深深伫敬拜甲祈祷中间，互上帝来望着。咱大家开声为着家己来祈祷。主耶稣，我感谢你，阿罗你，所以你带领阮行头前的道路。阮常常经历伫你伫阮生命中间的疼痛，愿圣神引带阮，互阮伫敬拜甲祈祷内面，搁较深来见到你的面，来经历你奇妙的作为。主，阮也求你帮助阮，互阮会当搁较注目伫你，搁较来听你。阮伫祈祷靠这生命。我要邀请的姊妹，为着咱教会中间软弱的肢体来祈祷，为着因的心灵受着捆绑来祈祷。上帝是上大的医生，上大的帮助者。咱为着咱教会这个受着捆绑的兄弟姊妹来祈祷，求圣神引带。上帝的意志临到因中间，咱大家为着咱这咱所敬听这软弱的肢体来祈祷。
愿伫天里的爸，愿来到你面前，我们为着教会所有软弱的肢体来祈祷。主恳求你用医治甲恩典来遮砍阮每一个空喙，每一摆破喙的痛苦。感谢你将大能力、大快乐降伫每一个你所疼的囝儿、查某囝身上。主，当阮向你求讨的时阵，我就深知你所要成就的，的确会超过阮所想所求的。愿你怜悯医治每一只你所宝贝的羊仔，愿你的名得到荣耀，得到高举。只好表明就是耶稣，难当作我甲烦恼，真正人有大福气，万事拢通记得，心肝常常是那边。亲自来掌管伫每一个家庭中间，每一对夫妇的中间，咱大家回声有着教会中间的婚姻来祈祷。主啊，我感谢你，使了婚姻关系伫每一对夫妇中间，互因会当做伙行人生的道路。总是阮也知，阮婚姻中间有侪侪挑战，甲无够额。求你赐予阮智慧甲恩典，
阮伫婚姻中间会当用你的话来做准绳，学习吞忍甲包容。愿阮倚靠你的教示，放入自私，互相扶持，共同来追求合你的旨意。愿你互阮的婚姻成做一个伫听中间彼此去做的见证。记得靠主耶稣名求，阿门。多谢，我也请今位为着咱教会的传承来祈祷。咱伫明年就要迎接50禧年，伫这49年中间，咱看见上帝的恩典甲疼痛，带领咱教会一步一步经历伊大个恩典，对一间真细间的草寮啊，到即马的现状，相信上帝拢会带领咱每一个兄弟姊妹的脚步，也带领咱教会的脚步。咱教会的 DNA 真注重少年人，真注重传承，伫每一代拢兴起无同款的少年人，伫咱的教会中间，做伙经历伊的恩典。甲大疼痛，我也相信未来上帝有缘会继续带领咱教会，有缘会继续引带搁较侪少年人伫咱的教会中间来兴起，互咱教会的少年人成做教会的主体。少年人成做咱教会上大的调整，邀请有敬畏咱做伙为着咱教会的传承来祈祷，恳求上帝来帮咱继续带领头前的道路。来跟请，起来天父，愿感谢你，成做阮每一代的帮赞，互阮倚靠你，互信仰更较坚定。虽然经历侪代，信仰有可能会流失，总是求你怜悯阮，互阮将信仰传承来看作是阮的使命甲责任，互阮通知家己伫这个世代所需要扮演的角色。我们通过感恩、倚靠甲传承。互阮的每一代拢敬拜你，拢成做基督的精兵。最好朋友就是耶稣，甘甘做我甲烦恼，真正咱有大大福气，万事拢通你的。
受你来祈祷，详细为着今仔日的礼拜来祈祷，愿圣神甲咱三角地底带领头前的道路，咱做伙开声来祈祷。听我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明年阮要行至富强教会50禧年，阮有侪事工在进行。虽然阮对上帝有信心，总是阮有时信心会软弱。求主带领阮，拍开阮属灵的眼光，亲像以利沙5年祈求的时阵，你就予少年人的目睭看见上帝的火车、火马围绕伫以利沙的身躯边。主啊，愿你开阮的目睭，看见上帝你大权能的手，甲阮揽条条，互我无搁惊吓。求主保守带领，互阮伫你的面前所摆列的，得到你的感染。阮要为着今仔日礼拜来祈祷，恳求你带领每一个信徒，互阮伫礼拜中间，也是上帝的恩典、上帝圣神同在的美好，互讲的甲听的平平拢得到力量。我相信，耶稣是我的好朋友，伊舍己将因我命来相思。我相信，伊爸是我的阿爸爸，伊是在听我，伊用慈悲款待我。我相信，信心是我的安慰者，伊是叫温柔的同在来看遮。我相信，是命充满美好计划，伊只相随，我要一生跟随伊。我相信。我相信，心可以会有福气，选择最上好的道路不偏离。我相信，我相信。上帝永远拢是真。耶稣陪伴我一路引带，永远袂离开我。
现在全的上帝，宇宙拢宣扬你的荣耀，万国万邦齐来敬拜，全地大声。唱圣诗第18首。